新闻一开始，咱赶紧来关心，昨昏暗时有一个查甫人叫做张文，伊伫咧台北车头甲捷运中山站牵烟雾弹，甲人攻击，造成包括伊在内4个人死亡，11个人受伤。警方调查发现讲，由于今年年中就开始咧计划，研判无其他的共犯，是个人随机杀人的案件，而且嘛排除是恐怖攻击。 烟雾茫茫，阁有一个人倒伫涂骹，北捷的员工赶紧协助。19暗头5:23，台北车头 M7的美苑连通道，互人等烟雾弹。报警，快点报警！暗时6:38，捷运中山站外口有人牵烟雾弹，拿刀攻击一个机车技师，搁再进入8个公司。警方追查确认，2个案件拢是27个张文所做。 远警有追缉这个嫌犯到诚品南西店的顶楼，然后到了顶楼以后，远警出去探看的时候，发现地面上有他脱下的装备跟衣服，但是没有看到人他从顶楼再往下查看，发现嫌犯跳楼。 张文想要倒追跳楼，抢救了不治，却也造成3个民众死亡，11人受伤。外界质疑台北车头作案了后，张文按地下街行路转去旅社，搁再到中山站，有1点钟久，为什么警方无阻止？发生了这个案件的时候，第一时间还没办法确认这个嫌犯的一个身份啊。那未来我们对于这个状况，我们也是以这个作为案例，未来会做。 勤务更精致的一个部署。警方嘛查到19下晡3:49:54，张文伫林森北路甲中安东路放火，造成汽机车烧掉。4:05到4:55，转去伊逝厝的所在，搁放火，了再去台北车头甲中山站犯案。这个期间，张文拢总变装5摆。另外，扩大确认监视器，张文17路按公路逝厝的所在，去成品附近的旅社住3天，拢是行路甲骑机车无和人接触。 警方讲，按张文的分间空间发现，今年年中伊就开始计划犯案，分段物件所在、攻击地点、甲案发的所在完全相像。另外，伊无留笔记簿，无留什么文字，伫网络社群嘛无激进的言论。我们从他的存取的权限跟编辑的记录，都确认是同一个人。目前没有发现有共犯。他的动机，我们现在初步查证是属于个人随机的袭击的杀人案件。警政署长张永英讲，初步排除恐怖攻击，因为犯罪证物有真侪危险的物件，会做全面调查来了解犯案的动机。另外，随机攻击事件了，陆续有民众去北捷 M8地下1楼通道，甲成品南西店外口献花悼念受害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